刘阿姨，我跟你说个超级稀奇的事情，你晓不晓得？你猜都猜不到。肯定猜不到噻。嘟嘟跟妍妍的幼儿园破产了，直接开垮了。真的，都快明天不去读书了，东西全部搬回来了，200去拿东西去了。来，开垮了呀！他那么大个地方的嘛。啊，这个连锁店还是几家的嘛？开垮了对吧？现在整公办的了。不晓得，娃儿书都没得读的了，现在。哦哟，有那么难的说。真的。真的。回来！标题音乐，你们给我打针。明天，快点进去。明天读成书了，明天。这个公办的。明天不读书了。别个说的那个师范的还读不到1年级，别个现在公办的就读到1年级。不晓得的，反正明天是不读书了。对呀。哎，我耍出去这样子，刚好天气热。你耍。我姐噻，你上哪儿打戏噻？晚上吃啥子？吃冷饭哦，他们都吃了。就只我们没吃了。啊。真正吃了嘛？真的没有，真的没回来的嘛？我就是等你们。丢点面来吃嘛。还有干饭的。就我们4个人吃，吃鸡杂面了。要得呢。来，过来，不听，过来。来，我要听音乐。好像说的学费还不得退吗？直接说的破产。我们那儿好像还有学费那些，这人也是不多的。不退学费，那么多人哪个退学费的要的？他破产了，说的有缺口45万的缺口，现在只有5万块钱，哪个是退？所以说。这个好多哟。我吃了小碗儿。我也吃我吃1两。我也吃1两。要可以煎的哈。不吃了慢儿呢，还是喝不了好了，来，老板来吃面。这里。哦，我不啥子都不想放了，我就只放点鸡蛋进去。就放到这儿酱。好，就放到那个新鲜。好。啥子没放？真的，我觉得这个鸡蛋酱有这个鸡蛋酱吃面好方便，是吧？嗯。我吃干拌的鸡蛋酱。哦，有下起雨的，我难得在外头吃，我就坐到这个灶房里把吃。吃面不吃蒜啊，香味少一半。我就在这儿吃。就在这儿吃噻，我们专门就吃了。好吃，啥子不需要饭，真的。好久没吃了嘎，闻到好香啊。盖高可以酱。你们要不要？我要一块。我块钱。又苦还是玩儿？娃儿是哈儿也可以，想减可以还就可以哈。1天喝3餐。那哟，吃了文科。真的，你们如果平时喜欢吃面食，可以拍弄这个鸡蛋酱在抓油，相当于在馆子头的味道，嘎，我觉得真的有点好吃。撇着的多这种。请个水架子的，我请个水架子的，本来饿了。快点就吃。好。人少好安逸。那么吃，我们就在厨房煮了就吃了。就是很方便。
舒服。哇，下雨天这个吃碗面好爽啊，哥。嗯，凉快吃面。慢慢吃去。把手机拿到哪儿去？是哪个店？给我。进去，进去，你都去。嘿，嘿。走嘛。好，谢谢。以后不刷了。